这是我听到康熙之后我第一次这么想再把康熙开起来。能让康永哥有这股冲动，当然是因为最近大 S 重新找回20年前的浪漫爱情。19号他出席活动，完全也是替好友太开心。第一秒钟表达了祝福，这个喜讯对我来讲是很震撼，也很刺激。它燃起了我们好多人心中的那一把熄灭的火，就是人生可以任性的时候，要把握机会。这是我听到康熙之后，我第一次这么想再把康熙开起来。我好想问他们到底发生什么事，这个事情没有人好好访，实在太可惜了。这也是这样惊讶到尖叫。睡梦中迷迷糊糊，然后整个人就醒过来，然后就跟自己讲说，镇定，就是你是写情商书的人，你稍微控制一下。然后我就镇定下来，然后就确认了是真的，然后就表达了祝福。所以他们就如果邀请你，就是在当什么类似婚礼，就是有没有机会？是写情商书的人，你不要用有这个字就。一切能够为新人带来祝福的方法，我都会愿意尽力而为。你们回去是什么？有了，他就很镇定，因为我相信他当天祝福就收到爆炸，所以他就是很简单的回了谢谢。然后我有在我的朋友圈里面找通韩语的人，因为我觉得请他们吃饭的时候要有翻译。上一次有一次是请志玲新婚夫妇吃饭，那一次我没有准备日语翻译，后来林志玲本人就很忙，就是他又要顾着跟大家聊天，又要一直当翻译，所以我觉得这次应该要配，如果有机会请的话，要配专用翻译。虽然大家都很期待可以听到康永哥有机会访问大 S， 不过他也透露，目前现阶段并没有想要回归节目主持的计划。